传统，都是他们既有的智慧，然后借用他们的智慧，或者是他们的历史，或者是他们曾经生活当中所发生的这些事情，然后把它展演出一些文创作品。第一个项目我就很直接拿我们台南，因为我是台南人嘛，我直接就拿台南的这个安平，目前最大家能够熟悉的一个环境来谈。这个剑狮是我们安平这边最独特的一个景象啊。那它其实是来自于生活当中所展演出来的一个算是民俗的一个辟邪的，算是辟邪物啦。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辟邪的一个狮子出来？那其实因为当时早期他们从大陆来台湾开垦的时候，因为安平这个地方其实还蛮小的，那因为小人多，所以他们每个住家其实都离隔壁的邻居都很近。那如果你有去过安平，去里面绕的话，其实你会发现，其实巷子都小小的，顶多就是机车或者是脚踏车可以进出。那这样子的居住环境，其实对我们东方人很在意风水这件事情来讲，是其实很多忌讳。那又为了这些忌讳，所以他们就做了一个像这样子一个造型来挡煞，来挡煞。我觉得这是很好玩的一个生活形态啊。所以你会发现，几乎家家户户都会自己都会养一只狮子在他们家门口。那常常你会看到对边的狮子对着你，然后他们家的狮子对着我，这样对来对去。但是在风俗习惯来讲，这个叫做避掉不应该要有的那些煞。那当然衍生到后来，变成是一种祈福的象征，祈福的象征。那甚至是一种保护家人的一种既定的影响。那到后来，因为安平这段时间一直被拿来当作是一种观光的一个据点。那当然，我们这个剑狮也被凸显出来，因为算是地方特色。然后我就有一个设计公司开始去把这个样子的地方特色，把它展演出另外一个文创商品来。我不知道有没有看过这样子的一个文创商品？对，没有错，有了哈，因为它其实目前所有的文创商品里面，应该算是也是蛮夯的一个。如果知道的人应该会看得出来，它其实就是一个杯盖。它是一个细胶做的一个杯盖，那它很厉害的、巧妙的去运用这个狮子的造型，那加上这把剑，这把通常都是七星剑当然也是必杀用的。那这把剑呢，在他的作品里面，他既然有一把剑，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就把它拿来当搅拌棒。我们听起来觉得还蛮合理的。一个是软材质当杯子，那另外一个不知道干嘛要直接拿来当搅拌棒。那刚好它又是剑狮，刚好又是咬的这把剑，所以它又有一个很妙的一个收纳的地方。所以整个你会发现，整个如果没有拿来当工具使用的时候，它吊起来又是一个可以辟邪，或者是甚至一个祈福的一个很好的一个象征型的商品。但是它又不具它施设的一个功能在，所以这个文化商品算是我们这几年来说，我个人也会认为它是一个还蛮不错的文化商品。也看到它就是当杯盖的时候，它就可以把它盖在上面防尘。那当它如果是喝咖啡或者是有加一些奶精或糖之类的东西的时候，它又有搅拌棒可以帮你去搅拌。这又是另外一个我觉得还蛮不错的作品，当然不是这两个这个我只是举例出来，为什么要探讨这个问题？因为像我刚讲的，其实文创这样的商品，就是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可以找到很多创作的点，那只是在我们在生活当中有没有很在意这些事情？我相信有小孩的人他应该都会有这样子。家里应该都会准备像这样的东西。那很好玩是看到这个黄色的这种所谓包角或者是护角的这种
创意商品，这也不叫创意商品，因为它其实它的造型还谈不上什么造型，它就是有保护的功能而已。但是在美学上来讲，它完全不构成漂亮的东西。那当然，这种东西开发出来，有的像有钱人家啦，或者是他们家的家具比较高尚一点的，比较漂亮一点的，他想要保护他家的小孩，但是他又不肯贴这么丑陋的东西，那就会造成一种很好玩的现象，那干脆就不要包，或者是干脆就把这个桌子换掉这样子。那这不是很我讲这有点像是不应该发生在我们生活当中的一个事情，应该这是我们设计师的问题哈。所以后来有人避免掉这样难看又丑陋的东西，所以竟然有人把它改成像矽胶、透明矽胶这种东西，尽量让它变成透明，然后看不到。可是怎么可能会看不到？因为它矽胶它还是没有办法很透的清澈，所以反而这样子的东西又造成另外一种很恶心的现象。那当然有一些设计师他就看不下去了哈，他就利用这种我们东方的很常见的这种民俗技艺剪纸，带入我们的生活当中。那很巧妙的利用这种方式，东方的文化，因为我们就生长在这个环境底下，那带入这样子我们习以为常的东西，其实看起来就不会很不搭嘎。像这样子传统记忆里面的窗花，这也是我们常常在庙宇啊，或者是一些比较早期的房子里面常常会出现的一个雕花的一个部分，它衍生出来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作品。它其实不会很丑，但是你又会觉得有达到功能。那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其实它算是加分的啦哈。比方说像这么便宜的桌子，放上一个这么有东方意味的一个文创商品的时候，其实是替这张桌子加了蛮多分数的。那当然这也是因为经过我们工业设计师他的巧妙的运用的这种方式，把它带入之后，所以才会呈现出这么美的一个风格的东西出来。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叫生物哲学，相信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每个人都有这样子的经验过。那你会发现很好玩的是，在我的经验里面，可能是我不太会种花啦，在我经验里面，我常常种花就是怎么照顾怎么死。但是像这样子不照顾它的花，它反而长得比较茂盛。这种很强韧的那种生命力，其实在我们生活当中，它算是一种蛮励志的一个情景哈。所以有一个设计师，他就把它创造出像这样子的一个商品出来。那这种东西，其实我们会称它叫做励志作品。那什么叫励志作品？其实它就是放在办公室里面，然后激励你继续好好的打拼赚钱。那这种东西其实当时设计师在想这种东西的时候蛮好笑的，因为其实做设计蛮苦闷的啦。那他出去散步的时候看到这种东西，他觉得这朵花，它可以在这样艰困的环境底下长得这么好。那他在做设计，他在苦闷什么？再怎么苦闷，他也要像那朵花一样把它撑下去。所以他就把这样的概念，把它移植到他的作品上。让大家都可以有像他这样子的一个愿景啊！这其实在激励自己好好的做事这样子。这种东西其实就是生活当中的一个过程，那让我们可以有一个很好的灵感去做创作。那这也是生活启示当中的其中之一个部分。很好玩的是，有没有发现这条鱼它死在沙滩上？那鱼它没有水就是会死，水如果没有鱼，其实也会变成一滩死水不活络，或者是它也会慢慢变成不干净的水。那所以这个设计师他也在散步当中，他也发现这样子很巧妙的东西，所以他要把这样子的一个景象，然后做成像这样子的一个励志作品。那他讲的其实就是一种彼此之间的互相关怀啦，哈。我们当然生活当中要有些事情，其实都要靠朋友互相的帮助。那
如果没有这些朋友的帮助的话，其实你完全靠你个人一个人在这个社会当中打滚，其实也是蛮困难的。所以他就把这样子的一个景象呢，做成像这样子的一个杯垫。它的杯垫材质其实它自称叫清水泥，但是它真正使用材质并跟水泥一点关系都没有。它这个杯垫的好处就是，当你如果里面是冰水的话，旁边会有滴水滴的那种情景，但是水滴滴下来的话，却会被这个杯垫所吸附，所以不会弄得桌上到处都是水。但是它的材质好像是什么石灰之类的一些复合物啦，把它做出来，但是材质摸起来有点像是水，所以它有吸附的功能。他做了一系列作品，那我只刊登这几项哈。那这是他也是从生态当中所做的一些启发的另外一个作品。因为我们气候跟气象这些都出现了异常的状态。那当然，它不是因为这些时候所开发出来的啦，它是遇到我记得他好像去大陆的时候所遇到的一个情景，他把它揭露出来之后做了这样子一个商品，但是他讲的背后的意涵，其实在讲我们地球共生的一个议题。那我们来谈物生物这种东西，一个物件又可以产生另外一个物件，那它可能是一种保留或